今天开箱这个是烽火台，那烽火台其实本来已经很多个了啊，有一个是类似 Snow Peak， 但是很重，后来没有什么在用。然后有一个常用的网状的那个烽火台，但那个呢，它上面架烤网比较麻烦，也用很久，有点腻了。然后本来有一个 A4 军，那其实 A4 军2公斤重，所以呢带去野营其实背包是不太可能携带的。那本来是要买一个 B6 军，就它的快1/3大的版本。那我先介绍一下这个 A4 军哈。因为为什么没有买这个 A6 军的缩小版本，买了另外一个呢？这个是 A4 军，就是它 A4 大小，这有很多年旧了，那没关系，我刚好可以这次一起来介绍。它其实薄不锈钢，但其实看久其实也都变形，但其实无所谓啦，因为其实也不太会影响使用。这个是这样子。它其实它比较像这个形式，比较像是烤肉架的形式，但它有架高，然后好处是前面有开这个门，那这个门放长的柴火比较方便，或者是看萤火的时候也比较方便。但是它的缺点就是说，第一个，它本身这个4个罩子比较防风，但是如果希望想看萤火，那想要烤肉的话呢，这火就很难这样子，因为可能这边火都被挡住了。但是如果来烤肉的时候呢，它火会比较集中，这是优点。然后再来是这个结构体上面怎么放烤网都可以。然后有一个原厂铸铁烤盘，不要买不好用，又重又更重，因为这样就2公斤，这样的烤盘更重。它中间有一个厚铁的探床，也不要买，那只是更重而已。因为使用上虽然那个厚铁探床比较不会歪，但是这个这边歪，你看这有点变形了，但这种变形一点都无所谓，所以这个。这样都可以不用买。然后，那它有个 B6 军，B6 军就是大概是这个一半大小，其实够用，拿来烤东西，当烤肉炉煮东西是够用的。一个人的话，2个人极限。但是拿来烧萤火就很不好用，因为它你看这个只有它一半，你柴用的很小，就算你再放下去，其实柴也很小。然后你要大木头都没办法放，而且那个火没办法看到熊熊烈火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我就没有买这个的缩小版本 B6 军，因为 B6 军是这个的，这个是2公斤重 ，B6 军是500多克。那其实 B6 军也很轻，是登山野营可以携带尺寸，但是都已经有个类似的，就换口味了。所以呢，我就买了另外一个日本亚马逊收到的瑞士的一个牌叫做 STC Pico Grill 398烽火台，它有2个尺寸。398跟个7度，反正就是一个大一个小啊。那这是从日本亚马逊上面订的，我礼拜1订，礼拜1付完款，付完运费关税，他大概就寄给我了。我今天礼拜4、礼拜小收到，其实蛮快的。我们开箱，哇，最好听的声音就是开箱了。好，没有东西。好，这边是那个税金，不是税金，就是运费啊什么的，价钱大家可以上网查查看。我们这边不要讲价钱，伤感情啊。好，这边是包装里面是什么？就这样子，这个磁带。就附这个，我以为没附这样蛮好的。好，这个这样。好，这是它的收纳袋，这样差不多是一个 A4 尺寸，很小。跟刚刚我们那个 A4 军的收纳比起来，收纳尺寸差不多。那这个盐的话，就可以放在那个背包的后背处那边。叫做 Pico Grill 398，各位赶快去找朋友借一下，亚马逊是你的好朋友。这边是它的说明书。OK， 第一个讲怎么装，然后第二个讲是这个架子可以放成烤架，也可以放成烤肉串。你来试试看。这个其实在几个烽火台之中，你会觉得它的 CP 值很低。你如果用钢材的厚度啊，用料来说，你会觉得它怎么就这样子？但是它一点都没有比较便宜，这明明就感觉很便宜，但是很奇怪，就是没有其他人做。然后再来就是，看一下这用料，再看它真正的价钱。它是2块钢板，它的特价在这边，2块钢板变成一个这个很蛮有型，说实在的，这钢板这里的密合处
这边几乎都没有什么缝。这钢材边缘，哎呦，说实在的，这个其实处理的蛮好的，不太会立，都有做圆角，折一下好，再看看，不太会变形。有些薄钢板其实这样这么薄钢板稍微一捏，其实就会变形。0.2 mm 的钢板，然后它组装一个是从这个架子把它打开，它就是一个方形。然后呢，这边先展开来之后呢，这样子，中间这边有两个卡榫，算是有2个洞啦，然后卡在这边有一个这个结构的上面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然后它有附2个配件，然后这个是它附的这个架子，你可以放在上面，可以当做假设你有水壶好了，假设你有水壶，可以这样放上去，可以用来煮水用啊。这样上面可以用来煮水，这样可以拿来串肉，然后这样可以直接烤。然后再来是看一下我的这个烤网，烤网也没有问题。我来看一下稳定性哦。你看我刚刚这样摸，手还没被割到。其实这样处理算是很好的。这钢板应该是有那个手工有磨过。好，这边是2公升的水。其实以这么薄的烽火台来说，稳定性 OK。我也觉得这个方形结构不一定很稳，因为通常三角形结构是比较稳的。好，这个配上这个也没问题。看一下。装上去刚卡一个烤，这点不会动，所以烤肉可以带上这一个。然后如果假设这是木头，一个很粗的原木的话呢，这个大概是2公升，看一下。这个是这样超过1公升，木头有点，但是这样看起来结构强度是没问题。所以它底下钢板透过这4个点，1、2、3、4，跟这边有一个横条。虽然是6个点，把它撑住木头，所以其实以一个随身携带的烽火台来说，这个其实可以烧蛮多柴的。然后设计上也蛮多细节，例如说这里有个小孔，这个夹子上面有些碳渣什么的，可以插过去，这种干净的，是用来清洁这个的。所以其实这个也设计蛮有巧思。但缺点就是你如果今天去收费利用的话，因为你看它底部是一个细的窗子，所以呢，它有一些比较小的灰烬，还有燃烧的灰烬可能会掉下来，所以底下我会再放一个那个防火的碳的布，或者是一个不锈钢板。但是如果去野营，可能在沙地啊，或者像土地，那些小灰烬可能就差距就不大，就没什么关系了。因为像我之前那个 Uniframe 的那个钢网的那个烽火台，它掉下来只会剩下灰而已，不会有燃烧的灰烬。那我们看它做工，支架做工，也都有手工磨过，这样摸都不会割手。所以其实做的品质算是好的。像连我之前买这一个烤肉网，这已经是那个伊瓦达的，它其实边我都自己磨过，我都觉得粗粗的，因为有时候会觉得割到手。其实这个来说，它就是看起来简单，很容易做，但是我觉得要做到同样品质，的确有它厉害的地方，就做得很精细。拆解就是这4片钢板，这4个角拆开来，对折，好，这样钢板这一片就完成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是这样子 ，OK。就收起来 A4 大小，加上我这一个烤网，其实有带烤网，这个就不一定了。这样全部重量，我看看哦，对，钢板烧过以后应该都会变形，对，这么薄钢板一定都会变形。但因为它本身是这个弧度撑开的，其实这变形只要不影响强度，应该是无所谓。这边是576克，那如果不含我这个的话，这样是437克。哦，这样是495克，所以如果这个标的话，362克
419克，所以这个标可以到419克。收纳袋不太可能不要啦，因为这个很容易怕把布料给戳破什么的，所以大概就是刚刚讲的500克。如果这边全部633克，这样还是算很轻啊。全部这样放进去。好，收纳完毕。好，谢谢各位收看，这是我们这一次那个 Pico Grill 398的一个轻量烽火台的开箱直播，谢谢，拜拜，晚安。不用走的就好了，不用放。